好，各位同学，大家好。今天这部影片是我们的材料力学解题系列。那我们要看的题目是109年的3等特考，静力学与材料力学。那因为第一题它是全部是静力学的范畴所以我们第一题就留在其他的系列再来做讲解。我们今天就只会看2、3、4题，那就直接来看到我们的第二题吧。第二题是这样子它给了我们一个我先念题目。他说实心圆杆的 AB 长度跟直径尺寸都给我们了，受到60千牛的作用。然后他给我们说圆杆的应力应变关系如这个式子，那应变的范围是从0到0.03。然后杨氏模数也给我们了，求0.2%的偏差降伏应力。那是这个样子我们一般的材料力学常见的考题都是什么？比如说完全弹塑性，我们可以很清楚的知道这一点是我们的降伏应力，或是这种双线性的考题，2种斜率的线，但是这边也是我们的降伏应力。可是这一题它偏偏不要这样子，它要考你这种非典型的没有明显降伏应力的构件也就是说，它有一个初始斜率，初始斜率它也给你的是什么？是1英文字母的1，然后呢，它要你用0.2%的偏距法来求降伏应力。什么是0.2%的偏距法？这是我们的 sigma， 这是我们的 sigma epsilon 图嘛。好，那首先它先给我们这个曲线，这个曲线的方程式是什么？它已经给我们了，在这边，他说 sigma 等于12400的 epsilon 再除上1加上300 epsilon。那0.2%偏距法是这样子，首先它给我们，应该说我们从，因为 epsilon 是一个无因次量嘛，所以0.2%是什么意思？0.2%就是0.002嘛，也就是说，在这个0.002的位置，我们做一条直线，斜直线平行初始斜率。所以我们的斜直线平行初始斜率的话，画一下。好，平行完之后，这条斜直线的斜率是跟原始斜率一样，多少？在这边呢，1。然后呢，跟原曲线的这个交点，就是我们的降伏应力。sigma y 就这样子。然后呢，这个点对到的 sigma y 嘛，那对到的 epsilon 也是 epsilon y 嘛，一样的道理。好，那现在曲线已经给我们了，我们国中数学学到的，要怎么把2个曲线求交点，就是把2个曲线，应该说一个曲线跟一个直线的方程式做联立，就可以求出交点的值嘛。那我们现在已经有曲线的方程式了，是不是只要把斜线方程式找出来就可以了？那斜线方程式怎么找？很简单啊，我们其实不用找斜线方程式，为什么？因为我们现在有它的底，底是多少？这个是不是一个三角形？一个三角形在这边嘛，底部是多少 ？epsilon y， 因为这是 epsilon y， 这是0.002，所以这边就剩下 epsilon y 减掉0.002。epsilon y 减0.002，好，那底部是1的时候，高度是大写的1，那我们底部是 epsilon y 减0.002，高度是多少？不就是 epsilon y 减掉0.002乘多少？乘上1嘛？那这个高度不就求出来，就是这个东西嘛？那所以，当我们带 sigma， 我直接写了当我们带 epsilon y 的时候，会求出 sigma y。同理，这是什么曲线？那当我们是 epsilon y 的时候，我们求到什么？当我们带 epsilon y 的时候，减掉0.002乘上大写的1，也会等于另外一个什么 sigma y。那是什么意思呢？这个是曲线上的 sigma y，
这是什么？斜直线上的 sigma y， 但是刚好啊，它就是同一个 sigma y 嘛，只是用不同的曲线上表示出来的，所以这两个我们做联立不就好了吗？所以 sigma y 等于什么？这个也等于这个，那我们是不是把 epsilon y 分母乘到这边，然后做交叉相乘？我们最后整理一下，我给你们答案哈。整理一下会是37250 epsilon y 的平方，然后减掉7440，这样写太大了哈。然后减掉248，好，这个会等于多少？我已经帮你们整理好了，所以你们整理好也会是这个样子，等于0。好，零写在这边哈，整号写在这边。好，最后带2a 分之负 b 加减根号 b 平方减 4ac 会求的两个 epsilon y， 其中一个一定不合，为什么？因为一个可能是太大了，我没有写在这个草稿上面，但是算出来是什么？0点合的那个就是0.003769。好，然后，这好像不是他要我们求的。他要我们求的是 sigma y 了哈，所以我们 epsilon y 好，这不是我们最终答案哈。我们 epsilon y 求出0.003769之后，请问要怎么算 epsilon y？ 就把0.003769，你要么带回去这个斜直线嘛，你要么带回去这个曲线嘛。这个 epsilon y 都在这边，你带回去不就 sigma y？epsilon y 在这边带回去也 sigma y。好，那刚刚有个忘记讲了，这个是什么？这个就是一开始的那个弹性模数哈，所以是多少？它给我们124G 帕。可是什么？可是我都习惯用兆帕，所以我们直接换哦，换成12400 m 帕，用这个12400才会整理出这个东西啊。好，然后为什么我们要用12400？其实也不是因为我习惯哈，因为题目告诉我们说什么？各位可以读一下题目的第3行，他说 sigma 的单位为兆帕，所以当你没有看到这个，比如说你用124G 帕去表示的话，就会错，你会算出完全错误的东西哦。所以记得，条力学就是换成兆帕就对了。好，百利而无一害。好，那 sigma y， 当我们把 epsilon y 带进去这个或是这个，算出来就多少？219.34。那你考试的时候就写到小数点后2位，应该就差不多了，不用写太多哈。也没有意义啊。好，然后算出来之后，我们看第二题啊，第二小题。他说，当拉力为60千牛的时候，求 AB 的伸长量。好，我们先看看60千牛它的，先看伸长量是什么？是 epsilon 乘上原长 l。那我们原长就是多少？400毫米。可是现在 epsilon 是多少 ？epsilon 你也要算啊，你 epsilon 不知道的时候，你怎么算 delta？ 那我们 epsilon 就是什么 ？epsilon 等于 sigma 除上1嘛，对不对？可是这是在有虎克定律的情况之下，我们先来看看它是不是已经脱离了虎克范律的虎克定律的范畴了嘛？我们先来算 sigma 是多少 ？sigma 是定义是什么？轴力去除上面积嘛，那轴力是多少？轴力是60千牛。说过兆帕哈，所以我们都用牛顿，然后除上面积是多少？面积是直径16，所以面积是4/π乘上16的平方哈。好，那这个整理出来，我们的 sigma 会是298.42。好，那这就出现一个问题了，我们明明算出来 sigma y 只有219，超过了219了，代表什么？代表它早就已经超过这个相互点了嘛。那所以我们当然就不能直接用 sigma 等于 E epsilon 了，因为本身这条曲线怎样，它就不是 E epsilon，它不是虎克定律的关系，因为它不是一个完全的斜直线。所以我们现在就要看这个298.42兆帕，我们要怎么把它转换成我们要的应变。
好，那现在我先把这边擦掉。好，那我把我们原本球的这个 sigma y 就给擦掉。好，我们知道这个 sigma y 是什么，就是我们刚刚求的219。那我们这个298明显就大于219，所以我就当做它在这边哦，就是更高的位置。当然我画的不成比例啊，因为我这边没有更多空间啊，就当在这边。好，那这边我们是不是要求它的什么应变嘛？好，应变，它的应变在这边。那很简单啊，不管怎么样，它一定会沿着这个曲线跑嘛，因为这就是构建的反应，就是这个曲线，所以我们就把298怎样带入这条方程式嘛。所以再解释哈，sigma 等于好，那我就把这个 sigma 带298点多少42，那去做整理，看一下啊。整理完之后，我们的 epsilon 是多少 ？epsilon AB， 因为什么？因为我们是 AB 杆线嘛，所以我就 epsilon AB 当做我们的 epsilon 哈，就是0.0086。好，那各位注意一下，这个0.0086有没有比我们的 epsilon y 还要大？还记得我们刚刚 epsilon y 是多少吗？我们刚刚算出来的 epsilon y 是0.003769嘛。那你看，我们的应力比降伏应力还要大，所以我们的 epsilon 也一定比 epsilon y 还要来得大嘛。所以这个是很合理的，只是跟各位做一个比较而已哈。好，但是比它大这个跟题目没有关系哈，只是跟各位做一个讨论。好，那我们有了 epsilon 要算 delta 还不难嘛？把这个 epsilon AB 带进去嘛。那 L 是多少？400，所以0.0085乘上400是多少？算出来 delta AB 就是3.46毫米。好，最后什么？他说卸载后圆杆的永久伸长量。好，那这个卸载后也很简单的，为什么？我们知道说卸载一定是走什么？走初始斜率的斜直线卸载，那就由这个点画一个跟初始斜率一样的斜直线下来。好，在这条线哦。好，平行嘛，这个平行，这个也平行这个嘛。那平行下来，我们来看看剩下的 epsilon 是多少？这是剩下的 epsilon prime。好，那我们看看这个数学要怎么写。好，然后那这个 epsilon prime 是多少？我们就怎么样？这其实也是数学哈，怎么说？因为这条曲线的斜率是什么？就是初始斜率1嘛。好，看得清楚吗？应该可以吗？这条线，然后初始斜率是1啊，跟这边一样是1。那我们是不是只要求我们这个 epsilon 已经知道了，这 epsilon 是多少？是0.0085。那我们是不是只要知道这一条底的宽度是多少？我们用 epsilon 去减掉这个宽度，不就得到卸载后的残余应变了吗？那这个底边要怎么得？很简单，一样用三角形啊。它的高是多少？它的高是298.42，对吧？就是我们算出来的定力嘛，298.42。啊，1比1等于底边比298.42，那底边不就是多少？这个底边就是什么？298.42去除上1嘛，那个1是什么？124,000。好，那所以我们的 epsilon AB 的残余应变就是我们的原应变0.0085
865去减掉用三角形比例算出来的底边是多少？298.42除以124.000，算出来是多少？0.00624。好，算出来是0.00624，那我们剩下的delta是什么？不就是 delta prom 就是 epsilon AB 一撇乘上 L 啊，那这个 L 还是远长400，那算出来是大概2点多吧，好，2.5。2.5毫米哦。好，那我们这题就算完了。但是这边各位要注意一件事情哦，还记得我刚刚画图的时候不够高嘛？因为这个210多，这个290多，怎么可能差这么一点点？我这个图画的不标准哦，所以怎么样？我的 epsilon prom 跑到原本这个 epsilon y 的左边来了，但实际上是什么？实际上我们的 epsilon prom 是算出来是多少？0.00624，可是我们的 epsilon y 是只有多少？0.003769，所以代表说，其实这个图如果要画标准的话，这个 epsilon y 是在这个 epsilon prom 的左边哦，是左边哦，所以不要被它迷惑了。好，所以为了不被迷惑呢，我现在就把这个擦掉，代表说 epsilon 卸载之后是 epsilon prom。epsilon prom 的左边才有什么？才是什么？才是 epsilon y 啊。好，那最后的最后呢，我就把刚刚我们算的东西做一个总结哈。我们最后算出来的，经过60千牛是什么 ？epsilon AB 是0.00865，然后呢，卸载之后的残余应变是0.00624，而我们的 epsilon y 算出来是0.003769，代表是大于的状况啊。然后最后才是我们的偏距0.002，也是大于。那各位可以发现什么事情？这个所有的 AB 一定都要在什么范围之内？一定都要在这个曲线方程式的范围嘛？它给我们的 epsilon 是多少？0.03到0嘛，代表说只有在这个范围里面才能用这个公式嘛。那各位可以看到，是不是都在这个范围之内？这是0.03，只有2位小数，这个有3位，好，所以这一题应该就没有问题了。这都是一个什么？其实这不是考力学，这是考数学哦。所以如果你数学有点不太理解这些东西的话，要翻一下国中数学课本哦。好，那这一题就这样子。好，那我们第3题说，图3所示的薄壁管 AB 受到扭矩 T 的作用啊，然后 AB 的长度是500毫米，截面的厚度、半径也都给了。然后他说，已知 AB 的剪应力是60兆帕，剪力模数 G 是30000兆帕，我把 G 换成 M 了。然后他说，求扭矩 T 及 B 点的扭转角，单位以度表之哈，要用度哈，所以他说度是什么意思？我们的角度有2种表示方法嘛，第一种是几度，我这边就写度，以度来表示，或是说以 rad 哈。那各位要记得，不管是度还是 rad， 它这些均非单位啊。它是一种什么？它只是一种分割方法而已。所以我们求出来的 phi 啊，要么用度来表示，要么用 rad 来表示。但是这2个都不是单位，所以 phi 是一个无因次量，没有因次的一个量。好，那我们来算这题哦。好，他说已知 AB 的剪应力是60兆帕，那我们就来先看哦，因为它是一个薄壁圆管，那薄壁圆管我们的剪应力是什么？
简易力的公式就是 T 除上2倍的 AMT， 这个 AM 就是厚度的中心线啊所围成的面积。那题目已经给我们了，他说涛是多少？60，所以这个题就是代公式而已，60。那 T 是我们要求的嘛，所以 T 写在这边。那这个单位是兆帕，我在这边备注一下。然后2兆写。那 T 呢 ？T 它给我们是5。好，现在我们就要烦恼这个 AM 怎么写了。那 AM 把它挂起来。那这个图是一个什么？好，一个不闭圆管，画的没有很标准哦。那他说什么？他说它的厚度是，因为他直接给我们半径哈，这个半径他给我们50。如果题目直接给半径的话，就代表说它是给我们什么平均半径啊？就说它这个是到这边，或是到50，好，也就是已经到这个厚度的一半的地方了，好，从圆心到厚度的一半的地方是50，所以我们就可以直接用了。所以它的面积是，应该说这里面这个小圆弧围成的面积，就是我们的 AM 哈。那所以半径是50嘛，所以面积就是派乘上50的平方这样子。好，那所以我们解一下，把它乘过去 ，T 就算出来了哈。T 是4712389，单位是牛顿哦。为什么？因为我们用的是兆帕这个单位，所以最后出来的单位会是牛顿，不好意思，牛顿咪咪哈。哦，因为兆帕是什么？牛顿除以 mm 的平方嘛，所以我们最后的 T 算出来就会是牛顿咪咪。那当然，这边用兆帕，那所有的单位都是牛顿咪咪的话，这个也要带咪咪，那这里面也要带咪咪，都要带咪咪哦。好，然后还要求扭转角 phi 哦，那我们的 phi 的公式，如果在薄壁里面是怎样 ？phi 等于一样是 T rho 除上 J 嘛。只是这个 J 比较特别，这个 J 我们用 J 票来表示。那这个 J 票是什么？2倍的，不对，2倍的 AM 啊，括号的平方哈。然后呢，一个环向的积分。那这环积分是什么？就是ds 除以 dt 哈。就是把每一个微小的弧长去除上它的厚度，不好意思，没有底哈。ds 除以 t， 对，就是把它的一个微小的弧长，然后都去除以它的对应的厚度哈。那但是这个环积分对圆来说很简单，为什么？因为我们的圆，它的应该说圆的积分啊。这个环积分如果对应到圆里面，因为我们的厚度都是固定的，每个厚度都是固定的，那就相当于说把每一个短的弧长除上厚度，然后加起来，那其实就是什么？这边就是什么？现在右边好了，分母就是2πr，就是一个圆弧的长度了。然后呢，圆周长就除以它的厚度 t， 然后呢2倍的 am 括号的平方。好，那我们 am 有了嘛 ？am 不就是这块东西吗？那 r 也有了，是50，那 t 也有了，就是5，所以计算机按一按，答案就出来了哈。那记得这个是括号在外面哦，2要平方哦。好，所以我们算出来这个是什么？3926990.8方米的4次方。好，那有了这个就是 J 胖嘛，好，把它带进去。那 T rho 除以 J， 这个 T 我们就是这个嘛，好，这个 T 把它带下来。那 rho 呢 ？rho 要带多少？因为我们算的是我们算的是 phi 啊，对不起，公式写错了哈。phi 的公式是什么 ？TL 除上 GJ 胖，不好意思哈 ，TL 除上 GJ 胖，那这个 J 胖是这个没有问题。好，那我们就 L 要带多少？全长是
0.5米啊，所以是500嘛。那这个 G 要带多少 ？G 套给我们是30 G 帕，可是呢，因为我们现在是用兆帕来当所有的单位，所以 G 要把它换成30000。好，那所以 TL 除以 GJ， 那我们答案就会是0.01995哦，这个东西，然后 red。好，但是题目说要用度来表示，那我们就来转换一下。我们知道360度是什么？就是2拍 red， 应该就是2拍弧度。那0.01995 red 是几度呢？我们就很简单，把0.01995先除上我看一下，0.01995，好，先除上什么2拍嘛，然后乘以360度。好，把这个东西乘起来。这个我没有按哈，你们就自己按一下，这是我们答案哈。因为360度是2拍 red 嘛，那一个 red 就是2拍分之360，那一个 red 是2拍分之360，那0.01995 red 就是这个乘上2拍分之360，就是我们的某度哈。好，这个你就自己去按计算机，好，按出来就是答案哈。好，然后他又说第2小题哦。薄壁管的底座是6根直径为 dB 的铆钉栓紧哈，然后每个铆钉距离圆心是70毫米，如图3所示。然后每根铆钉的允许剪应力又是只有48，所以他说求每根铆钉的最小直径。好，那我们这个是什么意思？就是，好，先画个图。好，这边还没完全擦掉哦。刚刚我这个 phi 啊，我直接写了 T rho 除以 J prime， 这是什么？这是我不小心把它想成要写那个剪应力啊，剪应力是 T rho 除以 J 嘛。可是我们现在是什么？求 phi 就是它的扭转角，所以 phi 是什么？是 TL 除以 GJ，TL 除以 GJ。好，而且在薄壁管里面，我们的涛都是怎样？都是用 T 除以2AMT。只有在什么？在正常的圆形的实心断面，我们会 T rho 除以 J， 好，所以这个要注意哈，这是一般正常的实心断面我们用的，这是薄壁空心的断面，然后这是薄壁空心断面的扭转角，好，扭转角。那实心的扭转角呢，在这边哈，一样 T rho 除以 G J。好，只是说这个 J 是正常的 J， 那这个 J prime 哦，空心的 J prime 是这种比较特别的环积分，空心的，然后这边是实心的。好，然后现在他是说这个东西圆棒就是空心的圆棒哈，它被固定在这个底座上，然后底座是用大概画一下，就是6颗哈，1、2、3、4、5、6，用6颗去固定。那这6颗在扭矩的作用下会怎样？它会受一个，假如说是这种扭矩嘛，它会受一个什么逆时针的剪应力，应该说会逆时针。那逆时针的时候会让每一个螺栓受到什么相对应的剪切应力嘛？那他又说这个螺栓的剪切应力，它的 max 是多少？是48兆帕。所以我们就要设计它的直径够大，至少能够让它抵御48兆帕的剪切应力，好，让它可以在这个 T 的作用之下，可以抵御48的剪切应力。好，那这就是第2小题的题目。那所以这题其实很简单，它就是带一个公式而已，因为我们知道剪切力 tau max 就是多少
一条视觉就写完了哦，就是48兆帕。好，那它这是最大的嘛，所以我们的 T rho 除上 J 最大就是48兆帕。那我们现在就是要烦恼我们的 J 是多少嘛？因为 rho 给了 ，rho 为什么给了？因为题目说他们每一个人的圆心，就是这些螺栓的圆心都距离什么？距离这个空心圆管的圆心多少？70毫米。所以我们的 rho 就是带70，那 T 就是带刚刚我们算出来的那个多少？4、7、1、2、3、8、9。好，所以唯独这个 J 要算。那这个 J 是怎样 ？J 的定义是什么？就是面积对我们要求的这个中心取24距嘛。那这里有几颗？有6颗，所以我一开始就是写6颗嘛，然后括号什么？面积是多少？派 d 平方，这没问题吧？就是一颗螺栓的面积派，哎不对，4/4派 d 平方，因为 d 是直径嘛。好，这是面积，面积呢乘以多少？70的平方，为什么？面积乘上2次距嘛，那2次距就是距离的平方，然后总共有几颗？6颗，那把它带进去 ，T rho 除上 J。要小于等于48，因为什么？因为螺栓题目说最大的检验力是48而已。好，那这个算出来，我们就算出 D 要大于等于17.25毫米。也就是说，如果你的螺栓只有17毫米，比如说17好了，或是17.1，哦，它都会立刻被破坏了，就被剪坏了，哦，扭坏了。好，那所以这一题蛮简单的，最重要就是你要会算，你要能够知道说薄壁圆管的公式，你要背T 除以2AMT，然后还要背什么？还要背它的 J 抗是2倍的 AM 平方，然后一个环积分ds 除上微小弧长对应的厚度那很幸运的是，圆管它的厚度是不变的，都是5。如果变的话就麻烦了，变的话就麻烦了。好，我们看到第4题第4题他说 AB 及量 BCD 用于 B 点铰接，然后 CD 段受到均不载重 ，AB 还有 BCD 的刚度都是EI然后求 B 点桡度、C 点旋转角、D 点桡度还有 D 点旋转角。那我们看到这么多桡度跟旋转角的题目，不会有人应该不会去用卡斯蒂尔定理，为什么？或是说用单位立法，因为要做太多的积分跟微分了。然后用单位立法的话，应该这样讲，用能量法卡2的话，要做这个什么？要先做能量的积分嘛，积出来之后再对能量做偏微分嘛，比如说 partial U 除以 partial P 点不一定。那单位立法呢？单位立法我们要先对 D 点施加一个1单位的转角1单位的外加力矩，或是说 D 点的桡度要对 D 点施加一个1单位的向下力，那这都很麻烦，因为要求的东西太多。所以我们说过就是求这种桡度跟转角，在材料力学里面，我们都用弯矩面积法做就好了，因为弯矩面积法最简单。那再简单提点一下，假如说有1号跟2号点，那弯矩面积法就是 sigma B 等于 sigma A， 然后再加上我要念的再加上什么？1、2两点之间的 m 除以 EI 图面积。好，那如果是 YD， 就是 B 点的桡度是什么？是 A 点桡度再加上，假设2点1、2两点距离是 L， 加上 L 乘上 C 打 A， 然后再加上什么？再加上1、2两点的 m 除以 EI 图面积，照抄，然后乘上什么？应该说 m 除以 EI 图的面积对2号点的
一次距。好，所以这东西就是材料历史书都有写哈，我就简单提醒一下，然后我们就来直接开始算。好，画一下图。好，这个我们很快的做一个力平衡哈，我们长度还没写，笔那个笔，白色粉笔不见，我们用黄色好，都是 L。好，那我就不特别去拆开了，这个很简单哈，所以我们就怎样，假装只看 B 点的右边，把 B、C、D 单独拿出来，然后对 B 点取力矩平衡，那我们算出来 C 点的反力就会是多少？3/2QL。好，那3/2QL 我们就可以知道 B 点右侧的反力是往下的QL。那当然 B 点的左侧就会是往上的QL， 因为它们两个是作用力跟反作用力哈。然后我们用对 A 点取力矩平衡，看 AB 段对 A 点取力矩平衡，会得到 A 点的弯距是QL 平方，然后它的剪力是向下的QL， 因为这两个要平衡嘛。好，那这样子我们的反力就完成了。那我们现在来画什么 M 除以 EI 图，也就是画弯距图了，然后都把它除以 EI。那我就写在这边。好，弯距图不是我们这一题的重点哈，我就简单画一下哈。好，那这边就是什么？这个点就是2EI 分之 QL 平方。为什么？因为在这边2分之 Q 平方除以 EI 嘛，所以这个点。好，那所以这个点同样也是2EI 分之 Q 的平方。好，那我们来看一下它的长度，都是 L。好，我们现在来算一下面积嘛，这块面积是多少？记得在弯距面积法里面，在基准轴上方的面积都是正的，基准轴下方都是负的。好，这个应该不用再提醒了。好，我们现在算面积哈，好，没关系，我们等一下再一起算。我们现在要做的是什么 ？B 点的导度。好，我们先来算 B 点导度，那很简单，那就是 YB 等于什么？带公式YA 再加上 AB 之间的距离就是 LC 打 A， 再加上 AB 两点的面积M 除以 EI 图的面积对什么？对 B 点取一次距嘛，这就是我们的公式嘛，就很简单哦。那它的面积是多少？就是2EI 分之 QL 平方乘上 L 除以2，所以是4EI 分之 QL3乘上这块面积对 B 点取一次距，那面积的行星在这边，对 B 点是什么？2/3L。好，那我们现在很简单哦，我们现在就是什么？因为 YB 不知道嘛 ，YA 是什么？就是0嘛，因为它固定端。C 打 A 因为固定端，所以也是0，所以这两个就不用算了。所以 YB 就是后面就看数字哦。所以消一下，等于6EI 分之 QL 4次方。好，那我们知道弯距面积法只能用在第一象限。第一象限如果算出来的导度是正的，就是向上。
所以记得你一定要写向上向下，不然阅卷教授不会知道你的正代表什么哦。好，那我们再来看西打C。那要算西打 C 的话，我就必须，好这样子好了，我们的 YC 就等于 YB 再加上 BC 两端也是 L 嘛，所以是 L 西打 B， 然后再加什么？再加上，好，注意这边哦 ，B 点的左边跟 B 点的右边，因为它是角节嘛，所以它们左端跟右端的转角可以不同，所以 B 点我们要区分为西打 B 左跟西打 B 右，这两个是不一样的哦，除非是像这种 C 点，它是全段的，没有因为角节断开的，它的 C 点的右边跟 C 点的左边才会是一样。好，这边注意一下，这边是不一样的。然后这个 C 打 C 右是等于 C 打 C 左的。好，这要注意，这个不等于，这个等于。好，所以我们在看 BC 段的时候要怎样 ？C 打 B 右。好，然后因为它的面积是在下方嘛，那这个面积是多少？其实跟这个一样，这块面积是一样，只是带负号。这块面积是多少？6EI分之，哎不对，是4EI分之 QL3哦。面积是4EI分之 QL3，只是要带什么？带负号，因为在基准轴的下方。然后它的行星在这边哦，注意哦，行星在这边，所以距离 C 点是多少？只有1/3个 L 而已。只有L。好，那我们又知道什么？知道 YB 是什么 ？YB 算出来的在这边。那又知道 YC 是什么 ？YC 是0，因为 C 点是滚接，没有办法上下动哈。那 YB 我们又算出来了，在这边。然后呢，所以我们现在只有一个 C 打 BR 是未知数，我们就可以用一元一次方程式解出 C 打 BR 是什么？看一下答案哦。-12EI分之 QL3。好，那一样哦，第一象限是负的转角，负的代表什么？代表顺时针哦，所以记得要写顺时针哦，不然分数可能会扣掉。好，我们检查一下哈，12分之-1，再加上1/6，所以是12分之1，然后把它移过来。好，没问题，12分之1i 负 Q 的3次方嘛，顺时针。所以 C 打 BR 我们也算出来了，但是题目没有让我们算 C 打 BR， 题目要算什么？算 C 打 C。那 C 打 C 很简单 ，C 打 C 是什么？就是 C 打 B 再加上 BC 之间的 M 除以 F 面积嘛。那面积我们算出来了，在这边4EI分之负 QL 3次方，因为在基准轴的下方，再加上负4EI分之 QL3。好，那我们心算一下，负的12分之1减掉1/4是多少？那就是负的1/3嘛。好，所以是负的。好，一样，负的带什么？负的代表顺时针。好，顺时针。那现在我们还差什么没？OK， 好，还有一个低点桡度跟低点的旋转角。那我们有了 C 打 C， 我们要求低点的旋转角就很简单了嘛。那我就写在这边哦。好，这边应该没问题了。那我们就在这边继续算低点。那我们先算低点的旋转角好了。C 打 D 等于什么？就是 C 打 C 再加上 CD 两端的 M 除以 F 面积嘛。那面积在基准轴下方，所以取负，所以是负的什么？底乘高，记得这是曲线哦，所以要乘以1/3哦，要除以3，所以底是2EI分之 Q 的平方，底乘高，高是多少？高是 L 啊，应该说 L 是底啦，高是这个了，所以就是高乘上底，再乘上曲线要乘以1/3。那 C 打 C 我们是不是知道了 ？C 打 C 在这边负的3EI分之 Q 的3。再减掉6EI分之 Q 的3，那不就是负的2EI分之 Q 的3吗？一样，负的代表是顺时针。好，那有了这个之后，我们就最后求解什么？用红色的好了。
不然太乱了。哦，本来就很乱。好，我们求 YD 哈，YD 就等于 YC 再加上 L 西塔 C 再加上什么 CD 之间的面积对 D 点取一次距。好，那这边注意一下，我们的曲线的面积是除以3嘛，那曲线的行星是怎样？距离应该说行星距离比较距离这个什么起始弯距为不起始斜率为0的地方是3/4倍的长度，也就是4/3L。好，那面积在哪里？面积就在面积在哪里？我面积在这边，6EI 分之负的 QL 三次方，所以负的 QL 三次方6EI。好，这个是什么？这个是这一块的面积，这一块曲线的面积，然后乘上3/4L，因为它对 D 点取一次距，所以乘4/3L。好，那我们心算一下哈。首先 YC 是什么 ？YC 因为它是滚之场，所以它是没有上下的，是0。西塔 C 在这边，负的1/3，所以负的1/3再减掉消掉，再减掉1/8，所以是24/11哈。好，那负代表什么意思？挠度的负，所以是等于哈。挠度的负代表是第一象限嘛，所以是向下。好，截至为止我们这一题就做完了。所以这一题千万不要去用什么卡尔定理或是单位历法，那个是看似很聪明、看似很厉害，其实是很笨的一个方法。这种要求这么多挠度转角的，一律是用弯距面积法，在材料力学是最快、最好用、最方便的。那同时，弯距面积法也不只能解这种静定的问题，它解静不定的问题也是非常的好用。好，那今天这样考卷就到这边。如果有什么其他的问题，或是我讲不清楚的地方，在留言区留言，那我再回答各位。好，那今天就这样子，拜拜。